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电影漩涡。今天要给大家介绍的这部影片采用仿纪录片的形式拍摄，男主角小车马上就要过17岁的生日了，恰巧小车父母的结婚纪念日和小车的生日是同一天，他的父母准备周末离开家去度假，留小车在家和好友们过生日。小车在父母眼中是个乖乖仔，他和好朋友皮蛋还有小胖在学校里也都是个 loser， 皮蛋觉得这是摆脱 loser 形象的好机会，他说服小车和小胖一起举办一个生日派对，一方面让好朋友开心，另一方面可以让他们三人成名。小车犹豫再三后同意在家里组织一个50人规模的大派对，皮蛋和小胖开始通过各个途径发邀请，小车也亲自邀请了自己的青梅竹马小纯，还有学校第一美女美丽。小车等人去超市购买派对物料，正巧学校风云人物大帅也在，由于美国未成年人无法买酒，接受邀请后大帅表示酒的事情他来搞定，少年们很开心。在他们的观念里，成功的派对一定要有酒和大麻，于是皮蛋轻车熟路地来到毒贩的家大迷糊家里，几个人买完大麻后顺便偷了大迷糊的吉祥娃娃，没想到彻底惹怒了大迷糊，几个人仓皇逃走。为了派对，皮蛋可谓是煞费苦心，他还似模似样的找了两个12、13岁的孩子来充当派对保安。派对装点完毕后，几个人开始苦苦等候，就在他们以为没有人会来的时候，大批年轻人拥风而至，包括第一美女美丽还有风云人物大帅，派对可谓是盛况空前。起初小车很开心，但是随着人越来越多，玩疯了的年轻人有的在屋子里开始乱来，小车想要阻止，但是大帅和美丽的捧场让他很快又打消了念头，他跟着大家一起享受派对。年轻人玩着玩着吵到了邻居，邻居前来警告他们小点声，遭到了年轻人的羞辱，于是邻居选择报警。听到风声的皮蛋组织人群躲在后院，并用法律知识三言两语的打发了警察，派对得以继续。青春的荷尔蒙在疯狂的气氛中开始弥漫，人们越玩越嗨，年轻的姑娘们大方袒露自己的身体，美丽也主动给小车献上朱唇，结果还没深入就被小车父母的电话打断。应付完父母，小纯来找小车谈心，两人最终捅破窗户纸发生了关系，派对已经一发不可收拾，疯狂的人群开始出现损坏房屋的行为。随后大迷糊吉祥娃娃里的迷幻药被发现，所有人都分离一粒，派对进入高潮。也吃了迷幻药的小车迷迷糊糊的和美丽一起进了屋子，美丽和他这样为爱鼓掌的时候，小纯撞了进来，小车瞬间清醒了过来，追着小纯解释，却发现外面整个街区都被疯狂的人群填满了，精力旺盛的年轻人疯狂的发泄，甚至惊动了记者坐直升机来报道，警察前来维护治安，却被人群用啤酒瓶砸跑，事态不停升级，人们陷入癫狂，整个街区都进入了无政府状态，小区里越来越多的地方被破坏，小车三人渐渐意识到了事情的严肃性。然而就这个时候，大迷糊报仇来了，他穿着一身防火服，带着喷火枪，走一路烧一路，警察无奈开枪将他击倒。混乱中，小车皮蛋还有小胖逃了出去，几个人在操场躲了一夜，暴乱终于平息，小车的父母回到家里，面对着巨额损失以及小车被自己葬送掉的前程，父母既生气又难过，但同时他也表示自己低估了儿子。2000多人的派对让他惊叹，小车再也不是一个 loser。父亲罚小车让他开着被烧得面目全非的车去上学，没想到全校的人都对小车热烈欢迎，他们三个人成了学校的新的风云人物。而从此，小车的眼里却只有小纯。他追上小纯，向他真诚的道歉，他向小纯坦言自己的前程已经没了，父母可能破产，他今后也许会负债累累。但是他现在唯一想弥补的人只有眼前这个。他不奢求小纯原谅，但是希望明年生日的时候，如果小纯还愿意理他，他愿意只和小纯两个人一起度过。小纯被小车的真诚打动，两个人相拥在了一起。最终小车被判处扰乱治安等多项指控，同时他也被同学评为最有前途的人。皮蛋在高价律师的帮助下免除了所有罪名，但是等待他是三项清洗鉴定的结果。小胖父母称小胖有智力障碍，让他得以免罪，但是他一直坐智障学生校车到毕业。电影也警示我们，点起火把寻找光明，也要小心自己被火焰烫伤，所有的行为都是有代价的，哪怕他是打着青春的名号。